Hello， 大家好，我是小薇，我是阿龙。我们现在在贵阳的一个酒店里，我们现在要出发去长嘉，去看一下我们喜欢的那个皮卡房车。人家说我不要离镜头太近，不然显得我的脸好大。其实不是显得脸大，是真的脸大。总算有点自知之明。现在已经是5点多了。我们去看车，人家说我们是去人家接人家下班吗？接人家下班？应该还开着啊。反正是开着的呀。因为他不是那种单位啊。如果有人订车的话，他可能还有加班啊什么的都有。反正我们去看看也没事吧。那明天上午再好好看。今天先去看一下厂在哪里，里面怎么样嘛。各位大哥，他是刚来提车的。我们来了就看到他们在提车。哎呦，这哥哥好像那个3岁嫩了啊。又没洗过澡，别光跑。你买的是高顶的还是低顶的呀？低顶啊。我们也想看低顶，因为我们两个个子都不高。这个我没看到实车，之前是阿龙在房车展拍的。现在这个比展会上的车要漂亮很多了，还漂亮一点啊！不管外面的车，内部的工艺这一块进步了很多。因为展会上那台车的话，我等会啊。展会那台车是去年做的。去年做的，这个是今年哈。对，这是刚刚就新车嘛。这会儿客户正在提车。这边它是有两个，有，这是它的定制的，自己定制成这样子的。它加装了那个洗衣机。很多人就说有洗衣机就好哎。它这个不错哎，有洗衣机。它这个床后面有两个窗。空气对流很方便。他那个厕所也是同样的，也是在座位下面。他这样上厕所方便，他把它放在床下面了。对，然后这个椅子给它往前面挪，那边这个帘子就可以给它围一圈。只有洗澡的时候才用，平时上厕所两个人的话就在过道就上了。最后还是要帘子围。因为它是马桶嘛。对对。低顶的风阻小。它这个外置厨房还有水槽的。对对，有水槽。我看到很多外置厨房就一个灶。这次还没打理，才今天才给它。它有水槽，里面还可以放锅碗瓢盆在里面。然后那边的储物空间也很大。在后面安个自行车架。可以啊，这边就是个自行车架。它这个外观好看啊，后面有越野的感觉。看着你的视频，我就想，我们贵州有个房车厂吗？我都不知道吗？他也是你们的粉丝。你们好。你好。储物箱。这个储物箱大。看的。我就看你们的那个视频，我说，我们贵州有个房车厂，真好，我都不知道呀。有储物箱大就好了，车里就没那么乱了。后面还有个单车架。还有个单车架呀。在这里我没装。你没装，是可以装在这后面的。对，装下来和这个一样。和这样有单车架。它这个单车架就是没有很大很夸张，就这么小一个，看着还挺好看。要挡那个后窗啊。这不存在的。这个它价钱应该不会挡到这个，能开一些的。会挡的。会挡的，你看你那个单车子。啊。但是这么你怕镜头是吧？阿姨老老的呀，阿姨老老的还上你的镜头不上了。要挡的那个肯定要挡。它那种边就是装在车上面的吗？那个是什么呀？那是我们以前做的深顶房车，是，但现在我们没做那款了，停产了。深顶的买的人少哈。对，买的人少，而且那个是个背驮式车厢，它就直接放在皮卡车货箱。懂了。这就是我们的底盘，也是才到的新底盘。这是客户定好的，这个很结实。这个是什么底盘啊？就是我们这款车。T60呀。是这样子的。没看过吧？没有，肯定没看过。你不到厂家怎么看得到这些啊？T60我用过，还是挺好用的。我最多一天开过1000多公里的啦。那你很厉害。但是那个风阻会大一点，因为新疆、西藏那边就是风大嘛。但是我看到你这个低顶，他来看过，所以我就特别想来。我们这车我也差不多2天可以跑2000多公里。啊、哦。一天
1000多公里。嗯，这是高顶的。但这个是客户的车，他这个门锁了就进不去。啊、哦，野地呢？对对，那你们的车卖的挺好嘛？现在是停在这儿等着上货。啊、那边有一辆什么车？那边可以看一下，那边是高顶我们的样车。高顶的样车啊？样车，但是没有现在给客户的车做的好，小心一点啊。啊。我、那边还有一台样车。哈喽，你跟他说那个谢谢啊，他买他的新车，我们上去了。这个是我们之前。这台样车跑全国巡展，哦，跑过巡展的啊，对、那么多地方啊，对啊，就转了一圈回来，高顶的跟那个低顶的完全不一样啊，这里面人就站着就很舒服了，哦，对，这高顶的上面可以，哦，这里可以睡的，我帮你把灯光打开，哦，谢谢，好，这边的话是一个六座布局。这边是两个座椅，是这样子。哦，这样行车朝前方会舒服一点。对，后面是四个座椅，那停好车之后就放下去，这边就是一个卡座，对坐的卡座。来，哈喽，你坐。坐下会不会显得拥挤啊？不会，这肯定不会啊。宽敞，他们这个卡座是很宽敞的，我坐过。对，他座位，你往里面坐一点。对，这桌子，这个就很宽敞，还挺结实吧？我上次看你拍的那种感觉，弄来弄去感觉不那么结实，实际还是挺结实的。这木材都很好的，这都是那个环保轻质板材，都很好的。所以说有时候视频跟实际有一些偏差的，对，实际看起来还是不错。这个是我在纺织厂看到那一辆吗？对，展会上就是那辆，就是这辆。这是专门跑展会、跑旋转啊什么的。很多网友说这个2.48这个格局会好一点，因为它是洗澡的，会方便一点，比那个更暖洗澡的这个吧，洗澡的。那个是硬软的，这个是硬板的。我觉得你这个可以弄长一点啊，弄长一点直接就滑过来了，就不用搬来搬去了啊。好像也可以。你这样子就不用拆了。我把脚不会掉的啊。刚刚把那个桌腿取了。这里面有那个洗澡，这下面这个车没坐，就这地方是有个舱门，里面可以放个马桶。马桶进去对，变下是马桶。可以拉到一半的位置吗？只拉一半，可以啊，你随便想拉到哪都可以。只拉，那你坐不了。能坐啊，能坐啊，只拉一半的话。只拉一半起步的作用，人也进不去，反正要拉就拉完。对啊。那这么一点的话，就可以上马桶了呀。那这边也可以坐在这里工作哎。这样就还是可以。对。坐侧的话，那是可以。对，就这么一块地方就可以看看好，挤不挤？也正好。刚好，这样也是一个固定的厕所，然后外面同样可以办公，就是办公的话只坐一侧了。如果这样的话，其实也还可以哈。这个也是当一张床哈。这个床就是说要矮一点嘛。但是单人的。但是一般像一个车四个人出行的少。对。这种厕所会好一点。储物的话就很不错，挺大的。这是。储物的东西这还有个衣柜啊，衣柜我觉得房车里面有衣柜太好了，我的衣服全部都是皱皱的。走吧，他们这个热水器有网友他问能会不会那个对呀漏气啊，我们这个是有墙排的，墙排它是直接风会往外面走，它不经过车内，外面车内的它哪里有洞啊？外面顶上可以出来看一下，顶上一个蘑菇头。顶上有个洞是吧？这走远一点才能。那会不会漏雨下去啊？不会，它是蘑菇头，它上面有那个盖子。我好傻呀！我们现在坐这个肯定不会做一个漏雨的，你走到哪都是漏水的。对对对哈，这个它的那个贴花挺好看哎。但其实现在新的贴花比这个还好看一点。新的贴花。这是。这还是去年的啦。我觉得你们他们这个外观啊，它设计啊这方面还是挺设计的好。设计的好，对。你有车钥匙啊？我拿了车钥匙就可以看它这个新款的。对，这个也是客户的。这个是上次在房车展没看到过的，是吗？这个也是才做好的，这也是客户的车，才做好的客户的，在等着上货。感觉他车挺好卖，都两辆车都订走了啊。
他这个已经订出去，这台是新的客户的车。啊、哦。他说客户是我们粉丝。你看他那个太阳能板，它走线、啊，因为它整体钢结构嘛，嗯，它是整体模具出来的。整体模具其实会好一些啊。对啊，它不会漏水。哎，我们待会再问他，就是能不能给我们什么有空口，我们自己改。我想改个大床，就是那种折叠床，就是床它不是1米1吗？折叠40尺寸的话就会好很多。折叠。就翻嘛，翻嘛，像长的那个翻。翻下来就1米5嘛，翻上去。放后面的。哦，对啊，没有空位翻哈。拜拜，恭喜。哦，是这个车，他说这个车也有人订了哈。哎，他这个车有什么有不一样吗？他这后面的窗不一样哦。哎，你有没有发现他那个屁股，他这个壳子是往上走的。啊，屁股啊。往上切，他这样子就不怕磕底了嘛。对呀、啊，去脚会大一点。大一点的话，就可以去那种。就上坡的时候，他不怕碰尾巴。上陡坡，下陡坡的时候，下陡坡就不怕撞到后面了啊。这个是在房车展没有看到过的、啊，成都。这个车才做好的，客服还没提车的。哦，他这个车才做好，客服还没有来提。嗯，这个，哎，跟刚才那个床大一点吗？其实内部布局主要都是一样的。等会儿我这边。哦，只是他刚刚那里有个洗衣机，这里冰箱在那个位置了。嗯，对。哎，我看看这个又是什么呀？其实这台车大体布局和刚刚那个车是差不多，那就是它这边床的话，主床要宽一点。哦，要宽一点啊。对，主床要宽一点。这个是多宽啊？这个应该是有1米2，这个有1米2。1米2啊？嗯，对。然后它现在这台车的话，它整体的做工工艺这块就比我们那个之前去年做的那个样车要好很多。哦，这新今年的啊。对，细节这些地方都要做的精致了很多。嗯，像你们之前的视频我也有看过，有看过、啊，然后网上的话确实有好多网友就是说在批评我们的工业这块。厕所是吧？对，就在就怕漏水，他们很多人说。啊，对对对，在视频下面评论我看到确实也有批评的。那么现在我们新的这一款的话，台的话它工业会进步了很多，毕竟我们是个新厂家，就说进步的速度是很快的，可能一个月一个样。我就看你们外观那种贴纸啊，很多车都不一样，对，然后里面的布局随时都在变。对，所以这个我想，就是你们的粉丝还是多给我们一些信心。这个是什么呀？冰箱。这是个冰箱。那边也是个冰箱吗？对，它双冰箱，双冰箱的话，一个冷冻，一个冷藏。哦。单冰箱的话，就只有冷冻或者是冷藏，功能性这块要受些影响，因为在外面出去，你冻肉你就不能冻啤酒，冻啤酒你就不能冻肉，但这样的话它要好很多。那这边它大衣柜就改成这个小柜子了。嗯。小柜子，但当然这个柜子。是他要求这样他过道宽一点，实际上也可以给他坐满过来，这样你这个柜子宽一点的话，睡在后面舒服一点啊。对对，柜子的容量可以再大一些。这是他那个客户要求坐的向前的吗？不，向前会舒服一点。我们那个是一样的呀。哦，他放下去，哦，对吧？放下去他就是卡住了。嗯，都是一样的。嗯，我们这款车本来设计的就是在行车途中我们是向前坐，向前会舒服一点。然后停好车吃饭工作的时候可以把这个倒下去，大家可以对坐。嗯嗯，这个车是多少钱啊？他这个车具体多少钱不知道，反正我们我记不太清楚了，就是说我们标价是就是318,000，然后一般给客户都是有优惠20,000嘛，那实际拿到手都是298,000。298,000的话，它这个有个微波炉，就是这边是选配的东西，但如果我们这边它多加了一个冰箱，多加了个微波炉，在我们这边的话，像这种小电器其实我们就说在重赠送的客户都没关系，就不提什么优不优惠了。那您高顶低顶的它的水电都是一样的，配置都是一样的。嗯，区别就是在大小尺寸这一块。哦，标配的话，我们标配的是那个600瓦的太阳能，600安的锂电，锂电是磷酸铁锂，
然后还有那个3000瓦的逆变器，水的话是有120升的清水箱，有30升的污水箱。那这边内部的标配的电器就包括格力空调、热水器、电磁炉、洗手池，然后冰箱、隐藏式卫生间，然后外面还有抽拉式厨房。那就等于说一步到位了，就不用再改装了。后面这个电视机，就我们标配的东西就已经很丰富了，所以就算客户不选配不加配的话，也是足够日常使用的。对。我们标配的是电动遮阳棚，二个是我们和其他厂家都不一样，我们这个是陷进去的，其他厂家都是直接挂在外面的。我们这因为我们厂家有自己有开做模具的能力嘛，我们自己也开模，所以我们车可以是我们自己做，那么这些功能就可以根据我们自己的需求来。就好像是一体的那种意思吗？对，像其他厂家的话，他们是直接挂在外面，站在外面，就在行车途中，一个是风噪比较大。风阻也比较大，然后二个是就是说它比较容易损坏，也容易产生挂擦嘛，像我们这个就不会。自己就出来了。平常操作也比较方便，用手摇10多分钟才能出来，而且我们这是双模式，就假设有些客户他朋友他担心电器如果坏了怎么办，我打开了，万一电器坏了我收不回去，这没关系，他还有手摇就摇杆可以插进去，还有一个手摇双用，电器坏了还可以手摇给他弄回去。很宽啊，还在往外。摆一套桌子，在野外吃饭很舒服的。这样棚尺寸是多大呀？好像是2米，拉出来的长的像。我感觉挺长哦，这样有大风会不会很浪啊？一般的风都没问题，除非真的是很大的风。很大的风一般也不会开啊。对对对，风实在太大了就进屋子里面去呗。这帐篷很宽敞。对。不用手摇，省力多了。那我们把它收了，看看收了方便吗？出来还是挺方便的啊。我收的话也要两个人一边。其实你不要操作，我一个人来都可以。给你们看一下，一个人其实挺好收的。一个人也好收啊？对，一个人也可以。因为有的人玩房车，他就一个人。对。就这样拿进去。室外灯卡住了。你们那边那辆车是把这个通风窗改成侧推的哈？那个客户的要求他说，但其实我们还是建议这种外翻的窗要好一些，因为在外面可能经常会下雨。本来车内我们几面都有窗，你这窗子打开的话，它通风效果都很好。下雨的时候，那种平推窗你就不敢开，在车里面就会很闷。确实开关，就客户自己在外面，假设真出了什么问题，稍微有点动手能力的人，机械式开关，它不像那种什么触屏啊、高科技那些，谁都弄不懂。这时候就自己去都可以，一个是我们厂家可以给你发配件过来，或者是你自己可以购买相应的配件，都很好维修，很好维护。就我们尽量都是以简单为主，包括电器这块，我们都是尽量选用家用电器，因为家用电器任何电器都可能会坏，对吧？但家用电器你不管走到哪儿，房车就是天南海北的走，你不管走到哪个城市，你都能找到很好的维修点。
像那种房车专用电器，包括什么专用空调啊，这样专用那样专用的，一个是它维修费用很高，二个是你真的好多地方你都找不到地方修，坏了的话就比较麻烦那种、哦对对对对，是啊，我们今天就来到了潜力房子这里，然后看到他们这个低顶的皮革房子，然后还有高顶的，这是刚刚还看了一款，这是他们新出来的款式，因为他们这个里面的布局呢还有款式也是随时在根据客户的需求去改变去改进的，然后也可以根据客户的需求去定制。那明天呢我们再来他们厂里来问问我们能不能自己买一个壳自己改装自己定制自己，或者是通过他们的厂定制我们想要的布局，因为今天太晚了，他们有的都已经下班了、在走了，现在已经6点多了。拜拜、好拜拜。我看你们的视频我觉得我们贵州有个房子厂吗？你们也不知道啊？我都不知道呀。啊，本来那个成都房车展我要去的，后来没去。嗯，回去我就看这些自媒体的视频，就看着你们的视频，因为我们贵州有个房车展，我咋不知道呢？是现找电话现导航过来的。啊，导航过来。慢慢看啊。好，拜拜。拜拜。可以先参观。他们还有自己的车间啊？自己的车间我们可以去看一下。哦。他们很多下班了，我们明天再来，今天就看个就看一下，就看看大家看看自己的车间，看车到厂里来实际看一下，其实也挺好的啊。嗯。工人下班了。哦，这里面全是客户订好的车。全是客户订的、对，工期进度各不相同，这台车也是快交车了的。哦，这个外观又不一样。哦，这个贴花，这个很漂亮啊，这台车。啊、哦，蓝色的。啊、哇，我最喜欢蓝色了。很漂亮。嗯。这个明天开上去，开到上面去啊、这台车马上完工了，也是。里面还在弄是吧？还在做柜子啊？基本上80%-90%已经完工了。80%-90%完工了。哦，它就收尾工作。哦。哦，这个是哦，后面是整个的啊、一体成型的。要你可以来看一下这个，这个我们这个壳。壳。这个壳是还没装上车的。哦，这壳就是直接这样头上。我们这是一体成型的那个玻璃跟外壳。就这不像有些房车厂它是拼接的嘛，嗯，一块横的是一块，它这个一块，我们这是一体成型的，很硬吗？这个结实，很硬很硬，那榔头都敲不坏的。榔头。啊，对。我这个是挂轮胎那一块。备胎架，这个是空调外接孔。哦。那个也是才在做啊。啊，对，哦，这下面就是这种铁架子啦，就是把这个壳架上去啊。对，现在原车底盘，我们先要拿这个不锈钢，给它把骨架打好，然后地板，全是用这个不锈钢。那，这个全部架上去了，架在底盘上了。然后再在这个不锈钢上面再铺地板。再铺地板。嗯。那他们那个水箱是在哪里啊？水箱在这个地方，原车的柜台这个位置。哦，在这下面啊。对对对。哦，那个水箱下面也是有打了。原车那儿是有个备胎，然后我们把备胎装到这上面来了嘛。我在想铺了地板，我们就把车开走了，我们就要个壳可以吗？要个壳干嘛？要个壳自己弄啊！你看这个壳这么大的话，里面可以做好大一张床了。自己回去搞装修了。自己直接买个壳，自己回去搞装修。我们今天来的太晚了，所以说我们明天再来看看他们的车间。他们车间那工人都下班了哈。对，因为看一下那个房车，就是它的壳啊，它下面那些结不结实啊，是怎么弄的呀？其实对我们以后在路上，就会心里会踏实一些，有个底一点嘛。对。反正我就觉得他这个车买了之后就不用改装了。我们之前的那个二手的长城房车啊。要什么？要加大水箱、电池、太阳能板，什么通通都改，还有对，还有变器改下来就很贵。还有很多人问我们为什么不用长城房车，他说长城房车也是皮卡，而且很便宜。不是，它是动力手动挡。我跟你说，从动挡堵车的时候太累了，
我们后来又用了爱旅途的那个车之后，我就很喜欢那个 T60 底盘了，因为很多人说大众底盘不好啊，其实我用了大众的皮卡还是不错的，皮卡是可以的，其他的没用过不知道。对，就是那个风阻有点大，就是在就新疆那一段风阻也要看它那个车的车体设计吧，也不是，就车高的，就像我们面包车嘛，车身窄又高，我们面包车也是有风阻啊，风阻也是很大的，所以我们就看它那个矮顶的和高顶的，明天再去问他能不能有个壳啊。我刚才看到他那个钢体结构啊，就下面他不是上面就直接铺地板了吗，如果就一个这样直接开回去多好啊，那我们可以改什么大床啊厕所什么都可以自己改哈，其实也挺好的。明天过来看了工厂之后，我们就一向喜欢这款车了，再跟他们谈嘛。而且最主要是下半年新的车会很多的，所以说买车要货比三家。除了它的质量、它的底盘，还有它的制造工艺之外，反正多看就对了。其实我觉得，因为毕竟车在路上用的话，自己的安全、自己的舒适度。其实都是每一个都是很重要的。我们现在去吃饭了，市里面吃饭。不过我们住的那个酒店离这里2公里，那个地方好像没什么吃的。那我们去找个商场吃嘛。哦，找商场，对，商场里面有很多吃的。对啊。走吧。